我已经习惯了他不远不近的脚步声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这脚步声让我心里很踏实。始终觉得他不会离开我，但他真的消失了。 跟在你后面那么多年，当然能认出你的脚步声。就算现在闭上眼睛，我也能在很多人中分辨出你的脚步声。